TVBS 晨间快讯，首先还是要带您关注是中台山陀儿，目前还是龟速的靠近台湾，但是它带来的风雨已经酿成灾情了，因为在金龙就发生了土石流，而且还差点就淹到了民宅里面。根据地图队报道呢，就发生呢就在基隆的东兴路180巷的民宅，所以市长谢国良他也发文说，在这个民宅后方发生土石流，而且高度呢是快要到达腰部，所以他跟公务处是立刻前往查看，算是小规模的土石泥流冲刷，但是因为距离的民宅后门是非常靠近的，所以也紧急调来沙包，希望吸引沙包暂时阻挡泥流冲进民宅。而就在今天呢，其实呢也会来派相关的单位要来进行相关的抢修，不过在当时这土石流的确是快要把整个家都快要给堵住了，但所幸在那里面的一家五口是紧急的逃出，并没有受伤。一颗颗细碎土石伴随雨水冲刷而下，发出声响。山陀儿台风逼近，大雨轰炸基隆东兴路一处民宅后方，发生小规模土石流，夹杂树枝倾泻而下，高度甚至快要到达腰部。市长谢国良接获通知，穿着雨衣雨鞋到场关心。转动门把想开门，却完全开不了，因为土石流高度快要淹到腰部，住家后门整个被堵住。看起来是小规模的崩塌。我是怕说台风还没到，越严重，看起来是小规模，因为上面的植被等于是靠门贴着。民众担心一旦台风来了，土石崩落会更严重。公务处表示，初步看崩落只有少部分，但门是纱网，土石会流进屋内。因此，谢国良请区公所协助，紧急调来沙包堆放，暂时阻挡泥流冲进民宅。因为好大雨导致土石宣泄而下，幸好一家五口紧急逃出，没有受伤，有市府临时安置。TVBS 新闻刘兴奎、何可言、基隆采访报道。受到台风影响，各地陆续传出灾情。不过呢，这一回也因为昨天、今天连续两天全台都放了台风假，但这个财信传媒的集团董事长谢金河却是嘲讽说，这是台湾跟着中国一起在庆祝国庆吗？根据联合报道呢，其实就是因为谢金河他原本呢要在周二在垦丁参加会议，但因为停班停课而取消行程，所以呢他后来才会脱口而出说，这个跟国庆呢重叠是有相关的关联吗？而在日本的媒体人，也就是石坂明夫，他其实也质疑了，说台风假会不会有可能成为政治工具了？因为每次呢，只要有县市长呢，因为放假都会受到非常大的欢迎。而同时，有医师陈志金，他就在脸书上面跟网友呢，也对这个连续的台风假展开了一些讨论，也发表了看法。甚至这幽默的回应呢，也引发非常大的关注。因为陈志金就说，他说以今年中秋来说，没有连假，国庆也没有连假，没想到先连假的竟然都是台风吹来的。而就网友也开玩笑说，所以才要感谢人生有风雨。好，接续要带您看到，刚刚有说到这国庆日是没有连假，但其实有非常多的侨民也准备要回来台湾参加双十国庆，但现在却传出中国是以这个低价招揽他们要到中国去观光。根据自由报道呢，这是在侨友会最新的业务报告里面就揭露了，他说中国近期是透过这个低价的旅行团要招揽这个侨民到中国来观光，主要的意图就是要阻挠他们来反台参加双十国庆。而在这里面报告里面也看得出来，这中国对我们的侨界呢是采取多元的统战手段，主要就是希望可以削弱对中华民国的认同。不过以今年国庆来说，还是会有这个差不多5000名的侨胞一起返台来庆祝，而侨委会也说他们规划了162条的旅游路线，希望可以吸引侨胞来参加活动，同时也推动了这个海外华语文的学习计划，要来拓展中文教育的影响力。好，接续是国际焦点，要带您看到的是这个美国总统大选即将在11月5号登场，但是在这个大选前夕却传出是有假讯息试图要影响选举。根据联合报道呢，这个国土安全部是发表了一个威胁评估报告，里面就指出有这个外国行为者面临的威胁，其实包含这个恐怖组织 ISIS 还有凯达，而且评估还提到这个极端暴力的一些增加，这些行为都有可能
能会恐吓到选民，也非常有可能会干扰整个选举的过程。其中包含了像候选人川普呢，最终面临到了两次未遂的暗杀，这些都显示出在美国国内的极端分子所带来的一些相关的威胁。好，最后是要回到国内，要带您看到是在新竹市是爆出有电玩集团行贿，而目前呢超过12亿元的犯罪所得已经要全部没收。根据自由报道，就是因为新竹市议会的秘书还有市警局的秘书，总共呢是多达了17人涉嫌收贿和包庇了这个赌博的集团，最后是被检方通通提起公诉了。所以刚刚有提到，这检方查获他们的不法获利呢是超过了12亿元，现在是申请没收。而同时也因为呢这个市警局的秘书宋瑞展还因为收贿了刘振华等人的汇款是高达1178万元，所以呢最后是被续押，而且也是遭到了免职的处分。以上呢，就是为你掌握到最及时的新闻内容。